感谢主，当我们打开圣经，我们知道我们就是蒙福的人。那诗篇第一篇就告诉我们说，唯喜爱耶和华律法的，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弟兄姐妹，所以我们要常常思念上帝的话语，弟兄姐妹不断不断的反复的思想，这叫做默想。我为什么想说要用田间默想？弟兄姐妹，不管有些弟兄姐妹还是觉得就是这个清晨甘露蛮好，大家已经习惯，那清晨甘露就清晨甘露。但是我要强调的是，在田间默想，就是在你安静可以安静下来默想。你知道以撒就是在田间默想的时候遇见了利百加哈。那所以当你在田间默想的时候，你就会遇见很特别的祝福临到你的身上。那他说这样的人呢会怎么样？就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哈。好，那么今天我们要继续的来读创世纪第三章，我们今天我们要读第六节哈。第六节到第几节？第八节，六到八节哈，就只有三节，我们现在读。于是女人见那棵树上的果子好做食物，也悦人的眼目，且是可喜爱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来吃了，又给她丈夫，她丈夫也吃了，他们二人的眼睛就明亮了，才知道自己是赤身肉体，便拿无花果树的叶子为自己编做裙子。天起了凉风，耶和华神在园中行走，那人和他妻子听见神的声音，就藏在园子里的树木中，躲避耶和华神的面啊。弟兄姐妹，这就是一个堕落的一个开始哈。所以弟兄姐妹很重要，我们昨天讲到更改神的话是何等可怕的，我们一定要让主的话深深的印在我们的里面，所有那个歪的邪的一进来，马上就你就会知道那是对的还是错的啊。无论是东方闪电也好，或者是什么异端邪说，那弟兄姐妹只要跟圣经不合的，你马上就会知道。那弟兄姐妹，感谢神，神也在我们的里面有圣灵，是不是？圣灵对这些邪恶的东西会不会有反应？当然会有反应。可是如果你再加上这个清楚神的圣言，你就会很有把握的知道什么是该跟随的，什么是不该跟随的哈。那这是非常要紧的。很多的弟兄姐妹真的是好像左右手都不能分了、那竟然这个接待这个摩门教的这个教士呢，进到他的家哦，跟他讲，他还跟我说，他们讲的还也不错哦。那弟兄姐妹，你就看见我们当然这个如果是讲的好一点或差一点，不是在这里，主要的是生命的问题。弟兄姐妹，感谢神，上帝告诉我们说，圣经告诉我们说啊，就是不要接待这样的人。不要在他们的罪上有份啊！所以我们为什么会这样愚昧？我们会接待这样的人呢？那还有一些人，这个专门在那边，串门子在那边讲闲话，讲这个闲言，或者是埋怨的话，或者是批判论断的话。那这样的人，圣经也告诉我们说，你要远离他，而不是要特别还要打电话去问清楚，问看看。那结果是什么？就叫我们的心灵呢受到污染哈，污染。那弟兄姐妹，今天我想我还要再讲这个，在这个堕落里面，第一个就是怀疑神的话，更改了神的话；第二个就是怀疑神的爱哈，神的大爱。你有弟兄姐妹，他把这个魔鬼呢，在那边说呢，你不一定死啊，因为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就眼睛就明亮了，是你们便如神能够知道善恶。他骗夏娃，叫夏娃觉得原来神是有所保留的。为什么不能吃呢？因为原来是有故事哦。为什么不能摸呢？你看这其实神没有说不能摸，但是他就不能摸不能吃，是他说因为这个原来呢是神有所保留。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本来就叫神造人的时候是照着谁的形象呢？我们需要吃这个果子来像神吗？我不需要的，因为我们受造的时候，我们是照着神的形象，按着神的样式造的，是不是？不是这样子吗？
亚当像谁呢？亚当就是神，神像神的，是不是？神造人的时候已经毫无保留的把一切都给了人，这是仇敌的谎言，叫人怀疑神的大爱。弟兄姐妹，在路加福音，但讲到人的家谱，一直推到亚当，最后说亚当是神的儿子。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见神的爱世人，这个大爱在魔鬼 的口中变成了一个谎言或者一个笑话。有一首诗歌我好喜欢唱，就是真神之爱无伟大无穷。他说天上诸天当为纸张，地上树木当为笔杆，世上海洋当为墨水，全球文人集合苦干，耗尽智力描写神爱，海洋墨水会干，案卷虽长如天连天，仍难表达透畅。弟兄姐妹，真的，你如果经历到神的爱，你就会知道爱就是神的本质，爱是最大的力量。如果我们知道神不变的大爱，我们就无论遭遇多少的困难，在一路上的熬炼，我们都知道那一切都是上帝的保守跟爱。弟兄姐妹，我们都能够扛得住，我们都会经得起所有的考验。保罗告诉我们，在格林多后书，他受到 的那些苦难是多到不行，但是他说原来基督的爱激励了我。所以弟兄姐妹，求主恩待我们，不要怀疑上帝的爱。有时候是因为你一直祷告很久，上帝都没有垂听。但是弟兄姐妹，不要担心，不要担心，神必有他的美意。有一个弟兄这几天他是一个抗癌的这个信心的勇士。弟兄姐妹，他后来还是走了哈。弟兄姐妹，但是我真的感谢神，因为这个弟兄从他的口中从来没有一句怀疑的话，他总是相信神是他的医治者，总是相信这个疾病在他的身上是毫无所有。弟兄姐妹，是的，他仍旧在这个疾病里面，好像他夺去了他的生命。但是弟兄姐妹，感谢神，他是带着信心去见我们的神的，他做了一个美好的见证。弟兄姐妹，圣经里面不是是神答应神把我们所祷告的给我们，那就表达我们的信心得逞。很多的信心的伟人，他一生当中上帝他的祷告神都没有垂听了，神都没有垂听。圣经告诉我们说他们都是信心的勇士，他们带着信心去见神。而弟兄姐妹，感谢神，后来这个答案是什么？就是他们就是认定了一件事，因为要等我们，要叫他们所期待的跟我们一起同德，若不跟我们同德就不能完全，所以他必须要等待，只等到他们都已经被神接去了，还是没有看见。弟兄姐妹，感谢神，感谢神，这就是信心了。这信心不是因为祷告得到垂听了，这样子的信心，其实人人都可以有的。但是弟兄姐妹，有一种信心，就是走在反面的路上，叫做急祸不染的信心。这就是上帝最伟大的、最大的、最伟大的这个荣耀。弟兄姐妹，感谢主，是透过这些对神深信不疑、对神的爱深信不疑、对神的话深信不疑。弟兄姐妹，即便是赔上了性命，他们仍旧不放弃对神的信心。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但愿主恩待我们，让我们看见环境的艰难、道路不顺利的时候，我们还是相信我们的神，你是我们的救赎主。救赎主再堕落、再失败、再大的罪，也不能够胜过我们的神的大爱和他的怜悯。他托住我们，叫我们永远不会下到地狱里面。弟兄姐妹，感谢主，让我们每一天都到上帝的面前。你知道诗篇也有一诗人也在那边说，他说看见他说我们每一天总是我们都是每一天受惩治，而那些作恶的人好像好的不得了他说这事啊，这思想起来，这实际为难。
但是弟兄姐妹，他怎么办呢？他怎么样？他说，一直到他进入圣所，弟兄姐妹，当他把眼睛从这些事情转向神的时候，他就看见，哦，原来这些人是神把他放在华地，他们可以一夕之间就可以直通地狱。所以弟兄姐妹，感谢神，上帝没有把通达好像通达的道路给我们。弟兄姐妹不要担心，因为义人的路像黎明的光，越照越明，直到日。弟兄姐妹不要因为我们的环境就开始怀疑我们的神到底他对我们的爱是怎样。弟兄姐妹，他是撒旦的工作。感谢主，主啊，感谢主。最后你一定看见，你的信心一定会带来一个美好的果实的。上帝与你同在，特别为那些现在正在一些艰难困苦当中的弟兄姐妹，我要奉耶稣名祝福你。感谢主，日子如何，力量就必如何，神的恩典一定会托住你。弟兄姐妹，感谢主，你是信心的勇士，你也是信心要得胜，打仗要得胜。弟兄姐妹，神要在你身上得着那个特别的祝福。弟兄姐妹，感谢主，上帝拣选你，上帝不会忘记你，上帝一定会为你在不可能的当中为你开通一条活泼的道路。主与你同在，阿们。